比赛性质。NBA 常规赛对阵双方，勇士 7-1 vs 鹈鹕 4-2， 比赛时间11月1日10点30分，比赛地点甲骨文球馆，比赛主播亚瑟，比赛背景，这是金州勇士队自2000年之后首次在加打浪圣节之战，他们将在主场对阵新奥尔良鹈鹕。三年前两队在同样的日子里有过交锋，彼时史蒂芬库里狂砍53分，帮助勇士队以134-120取胜。而不久之前，库里在主场面对奇才的比赛里三节又得到了51分，勇士也以144-122完成大胜。之后勇士踏上客途并连奏凯歌，他们连续击败尼克斯、篮网和公牛。就在上一场比赛，克莱·汤普森投进14记三分，创下了 NBA 的新纪录，独砍52分，帮助勇士在客场149-120迎来大捷。在这一战之前，克莱的三分踩的抠脚，在勇士队的前几场比赛中，他三分球36投5中，且没有一场球命中超过一记三分，一波五连胜帮助勇士拿到了7-1的战绩，目前已来到西部第一。在主场，他们眼前的鹈鹕未必那么强劲，因为安东尼戴维斯仍可能无法出场比赛。戴维斯因为手肘扭伤已经连续两战，鹈鹕也在上一场比赛以111-116不敌掘金，浓眉哥将在比赛当日决定是否出战。目前鹈鹕主帅金特里表示对戴维斯的情况并不太担心，鹈鹕开赛季的前四战全部取胜，戴维斯的重要程度不言而喻，他场均取得 27.3 分、 13.3 篮板和领衔联盟的 3.8 次封盖。戴维斯的缺阵也让鹈鹕的进攻火力骤然下降，在输给爵士和掘金的两场比赛中，鹈鹕场均取得 111.1 分，这要比他们前四场的均分低 17.3 分。明天的比赛将是鹈鹕五连客的第二场，在后天他们将马上背靠背迎战波特兰开拓者，此前鹈鹕还从未在客场打过万圣节之战。在2015年主场面对勇士的万圣夜，戴维斯得到26分和15个篮板，上赛季两支球队也在西部季后赛第二轮相遇，勇士以4-1拿下系列赛。德雷蒙德戈林在五战中场均得到 14.8 分、 11.8 篮板、 10.0 助攻。过去22场面对鹈鹕的常规赛，勇士取得了其中的20胜。首发预测勇士：库里、克莱、汤普森、杜兰特、格林、达米安、琼斯、鹈鹕、霍勒迪、摩尔、所罗门希尔、米罗蒂奇、戴维斯、阿泽。